月巷子不是成都名小吃，那个风可大了，鱼刺太多了。我喜欢吃鱼，因为我很爱吃肉。我今天中午吃了个一片，两片，三片的思念，那是儿时的落叶，伤口中光的那条街，枯萎的落叶，回忆多甜，是你的脸。后来的那一天，那一年，离开就没有见面，我真的想念，是真的想念。你呢？还记得我吗？好久不见，你好吗？多想说出那一句话，我爱你呀。只怪我当初太挣扎，挣扎后却。现在你在我面前多么好啊，你呢还记得我吗？我真的好想你呀，能不能抱紧我然后就回来啦。回忆那叫想念，只是你不在我的身边，偷偷想念。伤口中光的那条街，枯萎的落叶，回忆多甜，是你的脸。后来的那一天，那一年，你离开就没有见面，我真的想念，是真的想。截了你一个，我发誓。换起丑八怪，我真的只截了你一个。全拉了。这歌嗨吧，本来截胡回来发给你的。你现在就开始跟我说了，哼哼，你昨天我也没看你来啊。
是欧美天子节一个。汉中虎头桥月博夜市啊，哥不去。大晚上的吃什么夜市？胖子，我给你都说我在减肥了。